焖煮独特设计，真空断热直接焖煮，细胶密封圈，易清洗防漏水，副餐具设计，30式不锈钢折叠汤匙，长时间保温效果，30式不锈钢内胆，野炊、上班、校园、探病，多种用途方便使用，不保温提袋使用，保冷测试，保温测试，2小时前的温度，计时2小时。保温温度会上升，保温效果极佳。保冷2小时只升温1度。南瓜肉末粥，米洗净泡水30分钟滤干，将米、南瓜、猪肉放入焖烧罐中，加入开水至8分满，搅拌均匀，飞升预热1分钟，滤掉热水。加入 200cc 开水及姜末，开水温度需高达70度以上，焖60分钟。开盖前按下红色按钮，先泄压以免烫伤。1小时后仍有60度以上，适量黑胡椒与盐巴。1小时焖煮成功。肉丝米粉汤，米粉泡水5分钟滤干，米粉及肉丝放进焖烧罐，加入开水至8分满，搅拌均匀，飞升预热1分钟，滤掉热水，加入煮开的高汤与青葱，焖煮温度需达44度以上，焖30分钟。开盖前按下红色按钮，先泄压以免烫伤。30分钟后温度会上升至55度，杯盖可直接当碗使用，适量盐巴。30分钟成功。